太好吃了，哈哈哈。婆罗洲雨林里面生存15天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这里不缺食物，我能获取到蛇、野鸡、青蛙，甚至还能获取到鹿这种大型的动物作为食物。但这里下雨频繁，湿度高，在这里每一天都很难受。时间来到第11天的下午，这几天野鸡频繁出没，我又抓获了一只野鸡，又抓到一只鸡，比上次那个小一点。那同样的是，这个也是一只母鸡。走了。哎，别跑，别跑，别跑！乖乖的啊，别想着跑。天色暗下来了，今天就不处理它了，我把它绑起来，准备明天烤。每天都在听它叫唤，今天终于又落在我手上了。还别说，这周围这几个山头，这种小野鸡还蛮多的，毕竟这个环境的话很原始。第12天了。差不多下了一整晚的雨，不过这雨好在不大，淅淅沥沥的，就是这种小雨，也难受啊，到处都是湿的。这鸡还挺好的，不吵也不闹。这2天火烧的大，这个幕布都烧了几个洞出来。没办法，这火星会飘上来，不过还好，并不影响，也漏不了什么水。这2个洞。雨停了，先去看看陷阱，等下再回来烤鸡吧。好好休息着啊，到处都是湿的，哎呀，真的很难受啊，这林子里面。不过该看的也要看，兴许套中了什么呢？每天检查2遍，早上1遍，晚上1遍。密友啊，都是空，这个也是空的。你看这路径多好，高速公路了嘛都。感觉人都虚了，走一圈下来累得不行。哎呀，休息一下吧。这个鸡是要小那么一圈，估计3斤都差一点。这次我打算给它分开来烤，整只烤的话烤得太麻烦了。好，这就是一整只鸡了，这样子分布的很均匀，很容易烤的。走。完美，这么烤就对了。讲真的，如果条件允许的话，我倒是希望炖一锅鸡汤，但是没有工具啊。这样子烤是快得多，这些基本上都熟了，就还有这一块，放在下面这个火堆旁边，重点烤一下。走吧，下陷阱去。这最后一节绳子，我准备用鸡内脏做一个诱捕陷阱，不是给你们吃的。这根就是弹力装置了。不知道能不能行，试一下。好，可以。好。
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掩盖一下这个绳子。好了，玩会儿。这个陷阱看起来很简单，实际上也一点也不复杂。之前我做过，还抓到过东西。试一下这次能抓到啥？啊，全是蚂蚁。没有收获没关系，这种陷阱的话，白天也有效果的。这白天也会有鸟啊什么的飞过来。时间来到第13天，我没想到又涨大水，还把我外面的诱捕陷阱给冲没了，还没起到作用就没了。不过好在我还有一点烤鸡，再去山上找点棕榈心吃，这一天也能勉勉强强的混过去。直到来到第14天，我所有的陷阱依然没有收获，所以就去水沟里面寻找食物。没想到还真有意外收获，一开始我都把它制服了的，不过后面出了点意外。我操！今天有意外收获，捕获了一条七彩吞天蟒。你看看它这个鳞片，会根据这个光线变化颜色。未成年的七彩吞天蟒。在我查看素材的时候，这个家伙竟然醒了要逃跑，来不及多想，直接冲过去就开干。我操！他妈这么耐活的吗？这么摔都摔不死，都摔不晕它，还能在我眼皮子底下跑了。我靠，钻到这个水坑里面去了，还有那么多木棍挡着。出来不出来？啊！啊！操！再等一下看吧。我操！等了半天，我终于又看到它了。它在那里，看到没？就在那里。它现在都不敢上去。准备一个工具吧，争取一次把它搞上来。哈哈哈哈！抓到你啦！这下你跑不掉了。踩得这么死。OK。哎，行。像这种蛇的话就没有必要去皮了，手里面有刀的情况下，直接给它的肚子划开，把内脏拿了就行，直接烤。它含有皮下脂肪，如果说去皮的话就太浪费了。像这种吃法的话是最好的。哎嘿嘿，大肉串烧烤，嘿嘿，这个好玩，够大的这串子。完美。这玩意儿油脂确实丰富，看看这些，滋滋冒油的。这个表皮有一层很细的，可以刮下来。哎，这好像是它的鳞啊。全部都烤熟了，这都是炭火慢慢烘烤出来的。怎么样？还是挺漂亮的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尝尝味道。怎么说呢？哎呦哎呦，咬掉了。挺好吃的，这么烤出来带着皮的话，非常有嚼劲。哎呀，
好吃到停不下来。吃饱了，什么都不用做，就静静的等着，等到明天我就可以回去了。今天是我最后一次检查陷阱了，看完就要回去了。哎，我操，这怎么折断了？这个也没有任何反应，这怎么会断在这里？算了，不管它。还是没有反应。像这种的话，给它拆了就行了。哎呦，我操！免得小动物在这里被套死了。行了，拆除了就行。简单的复原一下就可以了。还有最后一串蛇肉，这个可以带走。火一定要灭掉，不管这周围有多湿。拜拜喽，走吧，去外面河床上等着船来。真的是糟糕的地方，一共都没出过几天太阳。看外面的水，都还是浑的。这个陷阱真的是白瞎了，还没起作用就已经冲没了。哦，来了来了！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！哎呀！哦，还给我带的有可乐呀！哎呀，好嘞，谢谢谢谢。走走走，回家了。哎呀。